注意啊，打呼噜不当回事，你的心脏和脑子呢全得遭殃。大家好，我是卢医生啊，今天我们聊聊这个病啊，通常呢发生在晚上。之前的视频我也提到过，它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江湖人称夜间隐形杀手。为什么这么吓人呢？听我慢慢给你讲一下啊。那么刚才讲的这个杀手到底隐形在哪里？它可能就在你身上，但是呢你自己却不知道。我们所谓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核心特征就是睡觉的时候会反复的出现呼吸暂停或者低通气，也就是低氧血症。通俗的说呢，就是睡觉打呼噜，而且呼噜声打着打着突然中断了，随后呢出现喘息、呛咳的情况，甚至突然的憋醒啊！大家不知道有没有这样的情况啊？睡眠呼吸暂停呢，就会导致我们血氧饱和度的骤然下降，高碳酸血症已经滋生睡眠的结构纹了啊！这个是很多人都会的，当然。大多数人都不知道自己都会有这个毛病啊。虽然很多男性患者睡觉打呼噜，但是呢，大多数人都会把打呼噜当作睡得香、睡得好，就不当回事儿。而且呢，很多的患者也是一个人睡觉啊，根本不知道自己打呼噜这个事，只有一些不典型的症状，比如早上起来头痛，白天非常的犯困啊。这种隐秘性使得我们的刚才讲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呢，非常难以被诊断和及时的发现，成为潜伏在我们健康中的定时炸弹。如果是这个疾病了，那么心脏、我们的大脑都有可能遭罪啊。先说心脏啊，至少我们30%的高血压患者同时患有我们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也就是我们的 OSAS 啊。那么这种情况呢，药物都不太容易控制你早晨起来的一个血压的情况。当然，这个疾病在患者夜间心绞痛发作的风险也非常高，而且像硝酸甘油之类的破罐药物也很难缓解，严重的时候就会发展成心肌梗死。再来说啊，我们的大脑啊，大脑大家知道长期缺氧一定会损伤我们脑细胞，而且还会导致一种名为 tau 蛋白的异常积聚。这个 tau 蛋白啊，就是阿尔茨海默病，通俗叫老年痴呆的一种生物特征，也就是说可能会导致我们的老年痴呆。不过呢，大家也不要特别慌啊，我们现在医学已经有制服这个隐形杀手的3招了。第一个就是我们很多医院都会有的啊，睡眠监测，包括便携式的，在我视频当中也有的，可以拿回家去测心率、血氧、呼吸。那么医生可以根据这个检验结果制定个性化的治疗。第二个就是科技的辅助，呼吸机是临床上比较推荐的治疗方案之一啊，也就是我们给病人会佩戴上这个呼吸面罩的无创的方式，通过给病人加上一个单一水平持续正压，也就是我们的 PEEP 或者是双水平交替正压，都可以缓解啊。通过这个正压，把我们这个气道打开了之后，我们的打鼾、低通气、低氧等等症状就会得到缓解或者把它制止了啊，从而保证我们夜间的呼吸道的通畅。第三个，生活干预啊。这个体重超标的患者啊，都会说啊，减重啊5%到10%啊，打呼噜就能有效改善。除此之外呢，侧着睡、戒烟、戒酒、戒夜宵也是管用的啊。但是呢，不要去期待我们短时间内就出明显的效果。那么最后啊，作为医生，我也想告诉大家的，打鼾绝对不是小事情，猝死可能就在一夜之间。这个急诊科大夫有深刻的体会，通过我们科学的认知、精准的干预，我们完全就能对抗隐形杀手的致命危机，重获健康呼吸与高质量的睡眠。